无敌的风影为何离奇失踪？沙隐母猪为何频频尖叫？老和尚为何惨遭监禁？这一切是人性的扭曲，还是道德的沦丧？欢迎收看，我也不知道几点会跟出来的风影的不归路。这期来盘一盘三代风影啊，姓名不详，年龄不详，是一个黄色瞳孔，顶着蓝色刺猬头，恰似秃中带点帅的中年男影。先来看看人物背景和引发的事件。三代风影能将高度凝练的查克拉转化为磁力，用磁力控制沙铁捏造型做攻击和防御，一旦侵入人或者傀儡就可以使之瘫痪，并且带有磁力的查克拉能免疫磁性的武器。在二代风影遇刺不久之后，继任三代风影职位，被官方公式书誉为人界最强的风影。这个最强呢，使得三代风影这个没点戏份的角色还挺有热度的，也算私信和评论区的老常客了。撤回正路，无敌的三代风呢，某天上班期间从屯里消失了，沙隐群龙无首，举村寻人，但由于大力寻找的缘故，致使防御不足，被云隐村趁火打劫，陷入一片混乱。上面这一段话请师爷翻译翻译。风影消失了，没有像木叶一样在纲手昏迷时找卡卡西这样的中生代镇场子，也不安排精干系做私下调查，反而调用大量的安保人员，保密工作也做得不到位。地图上西南角的沙隐是怎么个找法能惊动隔着老大一个火之国的云隐村呢？好家伙，沙隐找老大是天天拿着喇叭喊三代我想你睡不着觉。再说云隐的线人就是拿着情报回屯里摇人也得几天的脚程，保守估计三代风影也消失有10天半个月了。长老曾推一个临时引安抚人心的时间绰绰有余，那么沙隐有没有像卡卡西那种能做临时引的人才呢？那绝对有。4代风影罗莎的词盾就是3代倾囊相授的，摆在明面上的继承人。根据百科的信息呢，罗莎就是抵御了云隐的入侵以后成为的4代风影。长老曾没有及时推出罗莎稳定军心，就很离谱。当然这也算小的离谱，3代风影失踪的情报能传到云隐才是离了大谱。直接对于木叶的案例木叶地理位置呢在云隐和沙隐中间，火影纲手处于昏迷状态，村子都开始找工人来打灰重新建设了。隐疾人员遇害这一件事情也没搞得像沙隐一样人尽皆知，还是后来云隐的萨米一实地考察才得知木叶曾被夷为平地了。沙隐这个情报工作做的我只能说一个字，绝。作为历代风影最强的3代，也因为个人失踪的原因，导致村子开始走下坡路。完事了，公式书还说沙隐这一帮大聪明找不到3代风影，是因为他被本村的叛逃忍者蝎杀害，并制成了人形傀儡。你这还叫啥人界风影最强呀？最惨不更合适吗？就这么一个惨了吧唧的男人，在 TV 原创《右真传》中可算蹭到了点戏份。时间线拨回迪达拉刚加入小的时候，先跑去找叛徒大蛇丸的麻烦，使出了3代风影傀儡，并提了一句3代风影的实力你大蛇丸是知道的吧。随后大蛇丸也绘图出了3代风影。绘图转身后的3代风影在人有意识的时候，一眼就认出了躲在飞琉璃傀儡中的蝎。直呼这一回可不会像上次那样被蝎干掉了。这个男人的语气充满了自信，但只让我觉得他好惨哦。只见绘图3代一招沙铁石雨化作千针攻击蝎，先用3代傀儡支起沙铁墙阻挡，但铁针波及到了葛天上6弯的迪达拉，使其坠机。这时蝎顺步后撤，3代风影也被大蛇丸操纵迷之起跳找打。大蛇丸见状呵呵一笑，只见3代原地复活，且头一遭见绘图转身急了眼，举起沙铁穿刺3代，3代反手回敬了这一招。此时迪达拉赶来复仇，化成空头兵爆破3代，大蛇丸又呵呵一笑，炸成粉的3代再度复活，且当场用3代傀儡造了一个沙铁圆柱，准备和举起沙铁锥的绘图3代对搏。这时候3代风影觉得这样很挫，声称自己这样被大蛇丸弄得很掉价，嘎的一下就用意志解除了绘图转身，然后灵魂回归净土。在这一局的战斗中呢，3代风影没有个人意志，得遵从大蛇丸的操作，并看不出个人的水准，所以对于3代风影身亡的猜测，网友和火学家普遍认可的就是被蝎毒杀了。鸡汤来了！那这里就按网友的猜测和动画剧情以及原著已知的信息抽丝剥茧。动画中大蛇丸搞到了3代风影的身体组织，先认为大蛇丸感受过3代风影的实力，3代风影直接将仇人认定是蝎，而不是绘图自己的大蛇丸。3代对正面硬刚蝎充满了自信。原著中蝎是用途的高手，蝎的家族对沙隐的贡献巨大，所有傀儡石都会被磁盾克制，尤其是3代风影的沙铁。那我们就来开个脑洞，蝎想干掉3代风影，但引以为傲的傀儡会被3代的沙铁克制，于是暗地里筹备了一个计划。某一天3代风影被自己的心腹，也是家族财政的蝎邀请去风俗店喝酒，殊不知蝎暗地里和大蛇丸合作，让大蛇丸变成女的，在嘴里含毒诱惑3代风影。这时意志如同沙铁般坚硬的3代招架不了大蛇娘的软玉温香，在大蛇娘狂甩3代风影嘴唇时，取了一点3代风影的细胞，为日后绘图转身做准备。此时蝎见势很对，跳了出来，和状态不佳的3代风影打了个7进7出，加速了3代的毒发身亡。弥留之际，3代凝望着蛇娘的眼眸，我好不容易心动一次，你却让我输了这么
么彻底。然后嘎的一下就原地去世了。大神娘也因为女装模样且吻技太好，所以没有被秽土3代记恨，还有幸目睹了残血状态的3代的神威。所以协会对大蛇丸说，3代的实力你是知道的，完美贴合了 TV 原创这一段戏，太合理了，一点都不离谱，甚至还想让厉害的网友多画一点大蛇丸和3代的细节。这一期的好奇环节留给评论区。